好，下面我们来看一下例2的这4道题啊。那么例2呢是说，请用十字相乘的方法将下列各式因式分解，对吧？他已经说了要用十字相乘，但是大家可以看一下这种十字相乘跟你之前学的十字相乘有没有什么区别呢？你之前学的十字相乘是不是都是数字啊？这个地方的十字相乘有没有发现是带参数的了，带字母的了，对吧？那这种呢，要求就更高一些啊，要求更高一些。往往我们在中考里边啊，比如说代数综合那道题啊，解一个含参的1元2次方程，或者跟二次函数有关的那个类型的解方程的题目里边，出现的都是这种带参数的啊，带参数的要用十字相乘法来分的。所以这个方法呢，我觉得同学们一定要先掌握啊，就是如果有参数了，我们该怎么办？那结合几个题目呢，我来给同学们讲一下，好吧？首先，你应该把这个式子理解成是一个关于 x 的2次三项式，对吧？那如果要用十字相乘法，这一部分不用犹豫了，肯定是1这一部分我们是不是有一个常数项是 b 啊 ？b 其实呢，它只能分成什么呢？它只能分成1和 b 的乘积，就只有这种分法。它还不是我们的什么12b， 假如说是12b， 那还麻烦点，它可能是一个什么6b 乘以2。2b 乘以6，什么3b 乘以4，等等等等，那有很多种情况。但是现在这个地方 b 呢，它只有一种，只有1和 b。现在关键是什么呢？我们要去把中间的这个负的 b 加1，是不是要凑出来？你有没有发现在这儿确实有个1，确实有个 b， 它们俩的和是什么呢？是 b 加1。但是是什么是什么的 b 加1呢？是个正的 b 加1。你要负的，那也好办，直接把这俩是不是改成一个负号就可以了？那这样就是负 b 负1合起来就是负的 b 加1。那最后写答案怎么写呢？ x 减1乘以一个 x 减 b， 对吧？ x 减1乘以 x 减 b， 完事儿了。第一小题呢结束。来看一下第二个。第二个呢，其实也不难啊，但是比刚才那个要复杂一点。大家可以看一下，有没有发现这次我们的2次项系数也是带参数的，是个 k， 但没关系 ，k 又很好分 ，k 一定是1和 k， 对吧？常数项是什么呢？是个 k 减3，也很好办，它只能拆成1乘以 k 减3。但是大家想想，这个 k 减3能放在上边吗？1放到下边，这样交叉相乘一定会出现什么呀 ？k 方吧？这个一次项系数里边有 k 方吗？没有，所以我一定不能让 k 和 k 乘，那只能让 k 去跟谁乘呢？是不是跟1乘啊？导致你在这儿需要调整一下，我们上边写1，下边写 k 减3。好，这个时候有一个 k， 有一个 k 减3，加起来是不是正好是2k 减3？而题目要的是什么呢？正的2k 减3，连符号都不用变了，是不是已经快完事儿了？最后写答案应该是一个 x 加1，前面这个1和1是不是 x 加1啊？乘以一个 kx， 对吧？加上 k 减3，分完了，这是我们的第2小题啊。来，再看一下第3小题，越来越复杂了。这个第3小题怎么做呢？你有没有发现这次的常数项很难办？那边很好办，1，对吧？这个常数项不好办，常数项是一个式子了，它不再是一个简单的东西。有人说这个也好啊，我们就拆成1和 m 的方加 m 减2。来，你看一看行不行啊？左边是个1，这边如果是1m 的方加 m 减2，你有没有发现你怎么着，你不论把它放在上面还是放在下边，都会出现 m 的平方，对吧？都会出现 m 平方。而我们的这个一次项系数是不是只有一个 m 的1次方，是个1次式，对吧？那这个是怎么办呢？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后边要讲到的双十字相乘法。双十字相乘法，你需要这样去处理。你要先把这个式子呢十字相乘一下。我在旁边打个草稿啊 ，m 的方加 m 减2，如果用十字相乘的话，这边是1，这边是1，2，我要一个正1，所以是不是负1正2？这样2减1
就等于正一了。导致这一部分呢，其实分完应该是 m 减1乘以一个 m 加2，对吧 ？m 减1 m 加2，哎，你有没有发现你把那个式子分成两个东西相乘了？所以往往呢，先把这一部分用十字相乘法先分一下，那可以得到一个 m 减1和一个 m 加2，然后我们再去把 x 的系数11和它们来凑一下，把中间那个凑出来。有没有发现这次没有平方了？是不是都是一次方？那这个对不对呢？我们这儿应该有一个 m 减1，这儿有个 m 加2，合起来是一个2m 加1，对吧？但题目要的是什么 2m 加1呢？要的是负 2m 加1，所以在这儿是不是加个负号？在这儿是不是加个负号？但是在这儿呢就需要带上括号了啊，带上括号了。好，最后怎么写答案呢？最后应该是一个 x 减去这个，为了避免出现什么中括号，那我们就要在这儿去一下括号了，应该是减 m 加1，然后再乘以一个 x 减 m 再减2啊 ，x 减 m 加1乘以 x 减 m 再减2，这个方法呢叫做双十字相乘法，后边我们还会讲到的啊。所谓双十字相乘法，它就是要用2次十字相乘。你看我们在这儿是不是用了一次，在这儿是不是又用了一次？所以用双十字相乘法把这个因式分解搞定啊。来，第4题呢又简单了。这个呢其实就没必要双十字相乘了，因为常数项已经是个什么了呢？已经是个1次的了。那个 m 不用犹豫，一定是1和 m。这边是不是有一个2m 加2啊？它唯一的问题是它有2种拆法，一种是拆成1乘以2m 加2，还有一种是拆成2乘以 m 加1，到底用哪个呢？你有没有发现我们在这儿必须得凑一个3m 出来？所以我觉得应该是一个1和一个2m 加2，这样才可以。知道为什么把1写在上面，这个写下边吧？因为这个写上面是不是又出平方了，对吧？不能让它们俩乘，只能让它跟1乘啊。好，这样我们有一个 m， 有一个2m 加2，合起来是不是就是 3m 加2？题目要的是什么 3m 加2呢？负的，所以又加负号，负的，负的，这儿是不是带个括号就可以了？好，写答案。上来呢应该有个 x 减1，然后呢应该有一个 m x， 这儿呢直接去掉啊，减 2m 再减2，就是我们第4题的答案。这种带参数的十字相乘啊，带参数的十字相乘，同学们呢要有点感觉啊，要有点感觉。其实1、2、4这3个题，我觉得还比较简单，只有第3题啊，它用到了一个双十字相乘法。那么一会儿呢，我们还会讲到的啊，会讲到的。只有它稍微有点难度。同学们以后看到这种带参数的，不要害怕啊，其实它是可以分出来的，跟我们那种普通的十字相乘法是一样的。那么这4道题呢，我们就讲到这里。